好冷。我们现在在石柱村，我们走在乡野出行的乐趣呢有2个，一个是看国宝，一个是赶大集。然后呢，国宝跟前有大集这件事儿，就完成了我们人生目标的2个，好幸福。就看看有没有吃早点的地方。好，这集上有没有吃的？啊，亭子就在那儿。现卖好吃的铁饭山药，软面香甜，10块钱。哎，那边冒热气儿，看是啥？哪儿呢？下面。麻辣羊头、羊蹄儿。让那根油条冲鸡蛋茶喝。好吧。来几根？来4根。啊，行。这卖到什么时候？可以卖到11点多。哦，反正把这点卖完就得了。下的话有10斤面。哦，是不是这鸡都是分几呀？27、50。27、50。对。哦。那7块钱的。行行行啊，好好好，谢谢谢谢。10天4个鸡。对对对，7块钱的。这个要吗？想要啥要啥。扫码啊？扫码给4块5。好。开6毛2。好。扫码也能抹零啊？先回去吃吧。暖和点了，吃完饭出来，好好看看那根石柱。你看，它是在一个高台之上的。这根石柱呢，它是始建于北齐大宁2年，也就是562年，距今1400多年了。那有一通碑。保定府莱永县，这是什么？沙丘寺，敕建金刚。大清顺治9年，清军入关就是顺治元年，1644年。顺治9年就是1653年。1653年，将近400年了。之前我看老照片，这是有一尊佛像的，在跟前儿。举人捐资重修这一个大殿，金刚殿，重建金刚殿记。这还有一座碑，这个挺清楚的。重修沙丘禅寺山门记。大明天顺3年，夫保定府之定兴西石柱之数者，系大齐大宁三藏。这字儿被凿掉了。以前这是有一个沙丘禅寺的。其实啊，这根石柱呢，它是一座纪念碑。你知道它是纪念什么的吗？让我们慢慢来讲一讲啊。这是中国历史上非常重要的几块石头组成的石柱。看石柱的，这是南面啊，冲南，是南偏西一些。9个大字，是标义乡义慈会石柱颂。整个这个石柱呢，它是8面的。它还就相当于，它还不是不规则的8面，相当于一个方形的柱子，把4个角全砍掉了，倒角了。那只有写字儿这面，你看它没有倒角，后面也是倒了的，所以它上面这个是6面的。它整个这个石柱的柱身呢，有3000多字的颂文啊。你可以看看这个碑文，翻修石柱记，就是说这个石柱呢，除了它的基石，你看，除基石一心以外，其余都是原件。其实它可能是有点倾斜歪了，然后除了基石是换成新的以外，上面呢全是原件，就是91年给它重新修了一下。述石柱之建起于义藏，盖北魏末渡葛农民举义战后骸骨遍野，百里绝焉。亦是王兴国、田世贵等自起大慈之心，驱车历尽石诸离谷，不辨男女老幼，不究乡里姓名，合葬于此。
定兴县人民政府1992年元月立。就是为什么要建这根石柱呢？我们是从石柱的宋文中可以得到回答。大概讲的呢，就是当年北魏孝昌年间，当时呢民不聊生，受苦受难的老百姓就揭竿而起。对啊，是由杜洛州、葛荣这些人呢领导起义军，他们当时被称作杜葛之乱。农民起义军当时已经把河北省基本上都给占领了，所向披靡，长达4年之久，一直震慑到了当时的北魏的京城洛阳。皇帝都坐不住了，起义军然后被北魏的皇帝亲自出马，举全国的军力把他们镇压之后呢，由于这场战争呢造成了大批的伤亡，起义军最后呢在统治者的残酷镇压下失败了。这根呢石柱呢，就是在这次运动之后，人们收拾残骨，为了纪念这一事件而建立起来的。而当初这根柱子呢，它不是石头的，是木头的。最开始的时候，对，最开始是木头的，只不过现在已经不知道它那个木头是什么样的了。它的重要性有2点，一是柱身上的这些刻字，柱身刻了3000多字，清晰可见。大齐大宁2年4月17日，记录一些历史事件。另外一个大特色就是上面的大殿。它这根石柱的主要的特殊性就是它上面有一座小的庙宇的微缩模型，相当于唐之前的这种木构已经没有了，看不到了。而现在这个是，它应该说是北齐北魏时期的这种建筑这种形式。对，它其实仿木的。现在发现现存最早的木结构建筑是五台山南禅寺大殿，它这个跟那个很像。对，南禅寺大殿也是面阔3间，进深2间，单檐5殿顶。你看这个也是，南禅寺也是唐朝后期的了。它和南禅寺最大的区别就是没有斗拱。它是柱头上直接炉斗接着额房接着屋檐了就。南禅寺炉斗上面还有拱。你看这有块石板吗？然后它在这个石板下面，从下往上看有好多的花纹。你看它正面主要有4个圆形，4个圆形应该是对应上面房子的4个柱，正面是3个，对应上面房子侧面3个柱。这种纪念碑在中国流传了上千年了。现在天安门广场上的人民英雄纪念碑和它其实异曲同工，最大的区别就是建造的人不同。人民英雄纪念碑是人民革命胜利后人民建的，而这个纪念碑是封建统治者镇压了农民起义之后，为了黑农民起义，为了巩固他的统治而建的。总之，历史都是胜利者书写的。现在这个亭子是纯铁的。你们就是本村是吧？那您是这亭子是啥时候建的？这个？这亭子啊，这个亭子嗨，原先是木头的，比这还好。对，真是。木头的是啥时候的？1957年。57年。我还记得呢。这亭子房子忒小。是我看特别矮，就挨着石柱顶了，快。这都弄得太二五眼了。太二五眼了。那原来木头亭子是啥时候拆的？90几年起来。90几年拆的。找完这个石头，这个石柱子还拆了这呢，找挖回来着。放着呗。都放的都拆了一截一截的。它应该拆下来，把这个底下这个重新建了，又给摞上去的。因为它本身就是组装的嘛。就是说以前是木头亭子。木头亭子出檐比较深远，是，然后呢比较高大，也挺好看的，是。后来就改成这个铁的这个亭子呢，它就太局促了，
对，眼儿出来太短了。这个石柱子原先这是历史上记载着，原先是木头的，木头的，随后这是王兴国遗嘱录又盖的石头的，这是。不过多少去，都在以前这个东西儿说实在的，就说是8个，那叫什么8个都按它都盖，一个朝代一个朝代的盖它也是了。它历史它推长了1400多年。是。都改到现在都这样，都改成这样了，这是。这河北大学历史系，他们那吹胡子儿吹了好些个日子，上那儿大家子吹好些个日子。有个历史的谁下这个功夫是不？是。我一看你那么长时间，你得说是多少人你是搞文科的得，是不？你估计不这么长时间看他。是不？是。对这个感兴趣，不然的话，这是第一批国宝呀。对，也是国务院真是，你看那这是国务院亲自国务院给的，这是的。这是国务院的第一批，跟颐和园什么，这是跟着这一批下来的这国宝。可是国宝。师傅，您今年高寿啊？我76。76，那应该是。48、47年、49年哦，虚1岁。进去历史博物馆进去没多远儿，我记得还是道尔西呢，都有这个石柱子。我看没几个古物都有这个都。那上面房子中间那个佛像还完整吗？看不清。也不知道文革的时候有没有动它。他呢动不了，他够不着。他这儿有一个佛像了，这样。还有房给他盖着房子，你文化大革命是给那文化大革命给拆的。拆了。那大佛是砸了还是弄走了？你当时我没在家，我也我这上高中上顶上高中，你也没在家。我知道是拆的，老百姓。对，是这个佛像是什么？说是怎么？这儿沙佛寺，这儿有个沙佛寺，有和尚在这儿住来着，能这个沙丘寺佛像是。老照片上看过那儿有一尊佛像，就在这跟前儿。挺大的一个大佛像，你看挺大的。是，看照片那比例好像比他还高，感觉。没他高，没他高。您当时是见过这个佛像的是吧？见过。头一次盖木头的时候，那个佛像还有呢。盖木头亭子是，那是57年。对，57年那还有呢。老照片的时候，那个佛像这个上面什么亭子都没有呢。那是民国的照片。说是这上面有3000多字，这3000多字，一个学历史的估计一个人得研究一辈子能搞明白。研究他谁那么下那么烂，不研究他，研究还有价值吗？关注1毫米足迹，跟我们去旅行吧。